在这边为各位介绍今年最值得入手的一个上下门冰箱，就是我背后这台 LG 冰箱。那为什么说它是今年最值得入手的呢？因为它是符合现在台湾绝大多数家庭的一个使用的需求，它的容量是400公升以上，然后这个体积宽度是压在70公分，所以最适合台湾家庭的一个使用。那特别推荐 LG 的原因是因为第一个它采用的是直驱变频的压缩机，很多冰箱都是变频的。但是在业界上下门冰箱，只有 LG 是采用直驱的。那它用比较少的零件构造去制作这样的一个压缩机，能够让它更稳定、更安静，效能的输出更好。所以它能够精准的控温在正负0.5度 C 以内。那当然。除了这个压缩机做得好还不够一台冰箱其实冷度最不够的是前面这个边门因为通常冷流是从后方打出来，边门比较冷度不足，这个部分 LG 做了4方吹冷流，在边门这边做了4方吹冷流来做一个补强的动作能够把冷流引导到前面的边门，让它的冷度更快更均匀这样像冷气再加电风扇一样这样子的概念。 OK， 那冰箱里面的一个保鲜要好，空气要够干净，所以 LG 把空气清净机做进去了我们有先进过滤系统那消费者会说，那既然是空气清净机，滤网需不需要更换？我们是光触媒的材质它可再生再利用所以这个4片滤网，它具备有杀菌除臭的功能，而且是光触媒的，终身免更换那你要做到真正完整的光触媒，必须要有光。我们背后也有 UV 紫外线杀菌灯。那为什么说我们的效果会更好？因为我们这个滤网后面还有一个独立风扇，它可以独立运作的让它自动或者做强力或者关闭都可以所以在现在这个时机点大家非常重视这个食物的新鲜怕细菌病毒的一个交叉污染所以有这样的一个杀菌除臭系统是非常的好的。 OK， 那讲到保鲜的部分， LG 还有做0度低温保鲜室所以你新鲜的鱼类跟肉类放在这边能够更新鲜，吃得更健康延长这个保鲜期，而且你不用解冻不用像冰在冷冻库为了维持它的新鲜，但是吃的时候要解冻你放这个0度低温保鲜室就可以了。那再来特别推荐 LG 的一个原因在于说，我们是可升级的家电因为你使用 LG 冰箱，它可以透过手机做一个连结你下载 LG Smart Sync 这样的一个 APP 就可以做到远端遥控。那机器有故障的状态或者门忘的关，也会有推播通知通知你记得去排除这样故障状态。再来，它可以透过这个云端，从这个伺服器那边去抓取最新的韧体来去升级更新，不断的更新我们这台机器，来优化它，让它能够更省电效率更高等等做一个优化的动作。 OK， 那当然以上这几大点是跟竞品特别不同的地方如果消费者有兴趣的话，我们可以再看更细节的部分OK， 一台好的冰箱它的用料还有组装材质一定要好。各位可以看到，我们这个边门磁条的一个设计全部做纳米化，而且非常的宽非常的厚实它可以有效的阻挡冷流的流失。那我们冰箱，各位再看这一个边门棚架我们的棚架都做得非常的扎实用料很实在。各位再往上看这个冷冻库冷冻库我们也是采用这个强化玻璃的一个层架那这个制冰盒它是可移动之外，也可以整个拆掉的。冬天不需要冰块，你就可以把它拆掉，让整个冷冻室的一个空间能够更大。再来注意组装的部分各位可以看到这个组装的一个接缝处。LG 这个入门的上下门冰箱做的这样子非常的漂亮，干干净净的。OK， 同样的这个部分我们来看竞品的冰箱。OK， 各位可以看到竞品的冰箱它的边门磁条就没有做的像 LG 那么的宽那么的厚
而且很薄，软软的，这个相对的比较不耐用。那它的边门棚架也是相对的软，这个塑料射出比较没有像 LG 那么扎实。那我们再看上面的冷冻的部分，这个层架，是做塑胶的，这个材质就比 LG 差了再来，它的一个制冰盒是做固定式的，你连拆都没办法拆所以有点浪费整个冷冻的空间。冬天不需要的时候也没办法它就是在这边占空间。然后最后注意组装这一个品质它的一个机壳接缝处这边，各位可以看到有点脏脏的发泡剂的溢出也好，事后再填补这个水孔也好就会搞得很脏跟 LG 完全不一样。OK， 所以我们总结一下，为什么今年会特别推荐 LG 几个重点刚刚所讲的，第一个，它的一个用料材质相对的比其他厂牌还要来得更好而且组装技术，各位特别去看这个组装的接缝处魔鬼就藏在这细节中那再来，我们的商品保护非常的久保护非常久。那在你使用那么久的期间，你也不用担心它退流行，因为它可以透过手机、透过 WiFi 去不断的升级更新这它的一个韧体，永远维持在最新的一个状态，它是可升级的一个家电这样的概念所以在今年特别推荐各位就是这台 LG 的上下门冰箱。